以下这些记录可说是人类极限中的极限，他们所创下的成就甚至会让其他人感到无地自容。你好，我叫阿佑，今天我们为你带来了史上人类永远都不会被打破的世界纪录。你自己最强的纪录是什么呢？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最多次单手伏地挺身， Paddy 宣称自己是世界健身耐力的冠军，也创下多项新的纪录。但最令人印象深刻的是他五小时内完成最多次的单手伏地挺身，总共连续5260次，真的太惊人了。Paddy 曾是英国伞兵团的一员，在1987年首度以运动员的身份荣获了金氏世界纪录记载。从那之后，他陆续又打破并取代100多项榜首的纪录。他还打破一年中最多次伏地挺身的世界纪录，总共做了150万下。从最多次的原子弹爆炸中幸存下来。如果你没什么经验或是没专家在场，我想你还是别想要尝试打破这个记录。从古至今，估计在地表上走过的大约1100亿人口中，山口江是唯一一位经历过两次原子弹爆炸还能幸存下来的人。山口江是三菱的一名员工，1945年8月6日当他出差到了广岛时，正好就是广岛遭原子弹轰炸的那天。第一枚原子弹的爆炸终结了大多数居民的命运，但山口幸免于难，只受了点轻伤。第二天他回到了长崎，隔天8月8日当第二枚原子弹在长崎爆炸时，就那么刚好他也在上班。直到2009年日本政府才意识到山口从两起原爆事件中幸存下来。2010年1月山口将因胃癌去世，享年93岁。拉动188吨的飞机。Kevin 有一项惊人的记录，他把一架重达188吨的飞机绑在身上并拉动了 8.8 米。这架飞机就像一个庞然大物一样耸立在他背后，同时 Kevin 绑上了拖拉绳索。Kevin 说，若不是为了要停在终点线，他可是有能力可以拉得更远。Kevin 有一项拉动重物的世界纪录，而他对自己牧师工作感到很满意。最多次遭累积的记录。Roy 曾在美国国家公园里工作，在整个任职期间，他总共被闪电击中了7次。所幸的是，每次他都幸免于难。由于这样的触电事实几乎是不可能发生的，因此金氏世界纪录在仔细检视并记录这7起事件的每一个细节后，才终于承认 Roy 的惊人经历。其中一起他最惊人的累积事件中，闪电打中一棵树后偏转方向，从卡车敞开的窗户直接进入击中车内的他。当下闪电非常猛烈，几乎把他身上每根毛发都烧焦了，而且卡车就在悬崖边上。什么都能吃。他是来自法国的米肖，被称为犬吃下先生。他一生中总共吞食了9吨的金属。米肖患有异食癖，这让他想吃下人类难以消化的东西，比如玻璃、泥土、金属，以及几乎所有正常人都不会想去吃的东西。米肖的晚餐通常是一个坏掉的灯泡、一些螺丝和几个螺栓，上面还点缀着少许的新鲜沙拉。米肖于2007年6月25日自然死亡，安详离世。最重的人。John 实在太重了，重到他根本就没法用体重计称他的体重。最准确的估计是 John 健康状况最糟糕的时候有635公斤，这就相当于一辆1992年一美出厂 Vivo 轿车的重量。John 在12岁时就重达了133公斤。36岁的他因心脏骤停而呼吸衰竭，不得不送往医院治疗。他在医院康复，并与同年娶了45公斤重的 Janet， 还创下了已婚夫妇体重差异最大的记录。医生认为他体内细胞外液的大量血流是造成他严重肥胖的主要原因。最爱轻松的人。当 Jonathan 出狱后，他的人生目标就像一面清晰的镜子一样非常清楚。他对任何他不同意或不赞成的人事物都会提起诉讼，借此来挑战这些规范以及几乎他身边的所有人。在他接下来几年的生活里，他对许多公司和个人总共提起了4000起诉讼。当 Jonathan 得知金氏世界纪录认可他的成就时，他还赌气地把金氏世界纪录有限公司以状告到法院。从某一个时间点开始，他还在自己的签名中加入版权标志，以确保只有真实的案件被记录下来。他还提高过美国总统小布希、比尔盖茨、教宗本笃14世、歌手小甜甜布兰妮和苹果的贾伯斯。最多项世界纪录保持者。Furman 不是一个普通的纪录保持人，他是单人持有最多项金氏世界纪录的纪录保持人。到目前为止，他已经累计创造大约600项的纪录，而其中至少有226项至今仍然维持第一名。
他最近的记录之一是一分钟内在他肚子上切开破纪录的26个西瓜。赢得最多金牌的人，菲尔普斯个人就拥有28枚奥运奖牌，其中有23枚金牌、3枚银牌和2枚铜牌。他还在100米蝶泳、200米蝶泳和400米个人混合泳等项目上刷新了个人纪录。菲尔普斯在各大重要国际比赛中一共获得了86枚奖牌，而其中65枚是金牌。被龙卷风抛出最远的距离， Matt 这名男子一不小心就打破了遭龙卷风抛出最远的距离并存活下来的记录。这个疯狂的记录是在2006年3月12日创下的，当时 Matt 位在美国他的可移动房屋内， Matt 被困在一场龙卷风之中，接着他的身躯被抛到离他原本所在地约398米之远的地方。就在这趟龙卷风之旅结束后， Matt 坠地昏迷了一段时间，在恢复知觉后他发现自己只受到几处轻伤，还因此获得了一项惊世世界纪录。你自己最强的纪录是什么呢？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希望你会喜欢这一集的影片，别忘了在影片下方按个喜欢，也可以订阅这个频道和接收通知哦。如果你喜欢这一集的影片也请分享出去吧，感谢你的收看。这里还有一些影片我们认为你会喜欢，我们一起到下一个影片脑洞大开吧，拜拜。